我恁茶干那过一台上做梦拢被唬啊，明才够嘎当，上不没多次，我瞧。如果是到明年的话，我希望在这个花山能看到你们大家，好吗？谢谢你们，再见。也谢谢咱们苗家美丽的歌手周新兰给大家带来的精彩演唱，掌声再次谢谢。谢谢。
班呢，我要谈一场做梦都没火啊，明才够嘎当，上不没多次，我走。